想我应该会先从早上起床开始吧。如果是早上起床的话，通常不会想要去做太多的事情，就是希望大家都帮你把事情做好。所以也许是那些你今天该穿什么衣服啊，或者是你今天书包里面该装些什么东西啊，就是会有一个硬体设备会帮你做好这样子。然后还有今天你会接收到什么资讯，然后你要准备些什么，或者是你今天要去哪里约会，然后你该讲什么话，都会有一个就是一个传播的媒体可以告诉你说，你今天就是依据你今天的心情来做一些调整这样子。就譬如你起床之后，你的那面墙，你起床的那面墙，它就会有一个譬如投影机之类的啊，就会告诉你今天该做什么事情，然后你今天该穿什么衣服。接下来就是交通工具的地方，就是我希望就是它不要只是就像瞬间移动那种感觉。我希望的是，就是它可以提醒你什么时候该出发，然后或者是时间到了，它可以多久到达那个地方，并且是非常准确的。然后在就是做交通工具的这个过程中呢，它会告诉你许多的广告，或者是你需要的一些东西，这样。那这些都是你可以依随你个人喜好去做设定的。那就是即使是公车，你坐公车，它也是可以满足你个人需求，而不是就是以大众的方式来传播它，就是传播一些媒介。还有的话，我想上课方式应该会不同吧。如果20年后我还是学生的话，对，那即使是上班的话，也应该也是，就是怎么讲？我希望就是科技的发达，因为是始终人性嘛。那我觉得人性通常会比较就是别人能为我做多一点东西，我觉得会更方便，或是更有效率。那我觉得上班常会遇到一个问题，可能会是如果当学生的话，会遇到的问题就是今天老师问你一个问题，但是你没办法很快的回答。那假设你的手表好了，那时候科技很发达，它就会去自己自动搜寻所有的资讯，然后你可以手表上面有耳机，然后它可以告诉你你可以怎么样回答老师的问题，这样子。或许这样子的话，你可以不用再花很多时间去找书，然后去回答老师的问题，你可以很快的就接收到你的资讯。餐厅也许不会再这么分这么多家或者这么多种类，就是你进到一个就是也许是食堂的地方，它就有各种不同的料理可以满足你，然后你希望这个餐厅就是这个餐厅其实很大，那它的规模可以就是它里面的形式可以互相变化，譬如今天有8人坐的椅子，它可以马上拆开变成2人坐的，并且有隔间。我觉得这种方式应该还蛮酷的。我想每个人都很希望自己有一个私人的空间，但是如果你去看表演，或者是你去看电影，你常常会被人家影响。我觉得这种就是你去享受那个这个享受电影或是艺术的感觉的时候，你常常会被打扰到。那我觉得，即使未来的电影院或者是表演中心，我想应该也有这种个人化的那种规划。我觉得最重要应该是，我觉得人的记忆常常是会很容易就遗忘的。我觉得未来我觉得就是当你在走路或者是任何时刻的时候，你可以接收到各种不同的讯息。那我还曾经想过，就是你譬如准备考试好了。如果你的记忆力不是这么厉害的话，就是我希望未来有一种机器呢，可以就是你把课本放在那个譬如一张椅子上，然后它就会让你的脑部呢，就是接收那整个课本里面的讯息，然后一直往你的脑袋里灌，然后呢，你就很快就能把那个课本里面的内容全部都收集到你的脑袋里面。